地表超72度，暴雨加雷暴大风加冰雹真要来了。过去这一周啊，这高温就没断过，昨天更是热得离谱。上午的时候，周口川汇区的气温在全国都排到了头1名。到了中午，郑州、开封这些地方有些路段的地表温度居然超过了72度，想想都觉得烫脚。不过好消息来了，从今天起，这股热浪总算是要收敛点了。随着副热带高压东退，持续1周的高温天气得到了一定的缓解，但是也别掉以轻心，东北部、中东部和东南部地区最高气温还是会在35度以上，而且这些地方的路面温度仍旧不低，部分路段呢可能会达到62度以上。开车出门的话，一定要多留意车辆的安全。高温缓和的同时，雨水呢也开始多了起来。气象部门已经发布预警，尤其是三门峡、济源这些地方，局部可能会下大雨，甚至是暴雨，还会伴有短时强降水、雷暴大风、冰雹之类的。大伙儿呢一定要多加防范。